大家好，我是阿莫，现在已经抵达海边了。今天那个潮水还是刚刚好的。那走了，我们现在准备出发。现在那个潮水退了下去，我们沿着这些海岸边，我们寻找一下。哇，大家海草来了。 哇，看一下这里，有发现，一条石斑，哎呀，大货！哦，抓到一点点尾巴，像抓老鼠一样。呀，哇！哎呀！ 哦，这条应该有2斤多了，它来这里觅食了。白斑，漂亮，走了。哇，这里有什么东西？哦，哎呀，墨鱼来的。哦吼。 哎，这里一个，哟，喷水！哎呀，喷我一身都湿完了。哎呀，这个还活了，大石斑、海蛎螺，上岸的海兔，嘿嘿，小海兔来了，走了。哇，看一下，这里发现一片乌黑的，哎呀，哇，看整片海水都乌黑完了，什么情况？看一下，哇，在哪里？哦吼！哎呀，海出没了，哦吼！哎呀，黑的，哇！看呀，它上岸来出没了，全部都黑完了。 哇，这条比刚才那条大。哦呦，我看一下，它那个墨汁都黑完了，搞到我一身都是。这些是很多海草泥啊什么之类的都有来的。看一下，那里好像有花的，这是有东西没东西。 是不是鱼啊？哇，看一下，真的是一条石斑，它在那里一动不动的。哇！哎呦，往那屁股后面溜过来的。哇，在这里。哎呦！ 那个水一下子红了，哎，哇，他现在是跑到里面去，大石头缝下，太恐怖了。我们再过来看一下，走了。哇，看下这些花朵，好多来了，石头来的，多萝卜。 可惜的呢，哇，哎呀，这发现一个东风海蛎螺，嘿，收了它，走了，这个是今天的收获，哇，漂亮的海兔嘞，大货了，亮，哇吼吼，现在准备回家了。今天的赶海就到这里了，喜欢我的网友欢迎在下方留言关注一下，我们下期见，走了，回家。